哎，我又不好意思连。哎，你我怎的么不刚你好意刚刚思发呢？我都没看到，现在才看我发到。了两双你俩今天怎么事儿啊？刚刚没连，刚刚没连哈。一个小螃蟹，一个小白兔啊。Hello，晚上好。你那个是螃蟹呀、啊、？Hello Hello。啊，没看出来啊。已经有三个人还是四个人来我这里找鱼蛋了。即将飞向400万的鱼蛋吗？这不是。哇，你们不要这样哇、哦！我说鱼蛋还没开，鱼蛋可能今天不一定开。嗯嗯，这是已经破了300，即将奔向400。我跟你讲，以后一旦说不一定播，真的他还是会播，他还赶得这么早的上来。他主要是放心不下，他主要是。不是不是，我是想着我拍好视频了就能上，拍不好就算了。得得得得得得得，恭喜恭喜！啥来着？谢谢谢谢。嗯，等啥时候鱼蛋先拿到那个500万的那个粉丝奖杯，抖音会给他寄一个，恭喜您。会有奖杯的。哇！我的天啊，还差200万呢！你们怎么可以这么快啊？你这几天都涨了百来万的，我感觉离500万肯定很快了、哎。这不一定的，不一定的，嗯。对，我觉得鱼蛋现在调整这个策略特别好。啥呀？我怎么又有策略？你别乱讲话。他从最开始是每天晚上12:30几准时会发，要么34到。到30分到40分之间，他一定会发。现在的策略从不是，真不是策略，那是因为我视频太多了。我如果不这么发的话，我发不完了我的视频，你知道吗？是你多发一点是好的。我今天看到鱼蛋是不是一天发两条了？他们说这个他是抖音是阶段性的推一个人。你得火速抓住，火速突破500万。没有没有没有，你在想什么？你们在想什么？不是不是，没有没有。啊，新钥匙。是刚好刚好而已，刚好而已。欢迎卷洋洋 ，Hello， 你好。嗯，固定时间，我是有固定时间的。500万、1000万都有，5000万也有。5000万，你们抖音有5000万的粉丝吗？你们真的很敢想哇、啊啊！那个健身的那一对夫妇，广东夫妇，这不都有5000万？小杨哥对吧？这不都是？还有那个陈赫，5000万有点猛哦，我看一下，5000万有1000万都了不起了。准备扛回北方了，看看啊、是吗？我觉得你说的这些我都没去看过他们。我都看过，我听过。哇，小杨哥9990万粉丝啊！对，他1.好几个亿了，好吗？他起码现在1.3个亿了。他好厉害，嗯，这么牛的。细看要大胆的想法，怎么想不了？嗯。大杨哥跟小杨哥都长得挺好看的呀，我觉得。大杨哥又是谁？大杨哥比小杨哥长得帅啊，他是两兄弟啊，是他亲哥吗？嗯，亲哥哥长得好像啊，你们不觉得吗？好像的哟。大杨长得帅夹一个，你想我夹什么、嗯？其实我平时也没怎么夹，就稍微的。对，他哥帅一点，夹起来声音很细。他哥有点港。他哥肯定是木星喜欢的类型。他哥有点港风，有点港风，有种那种港风男的感觉。嗯，有点意思，有点意思。哎，还真的被豆豆说中了吗？嗯，我看一下，嗯，他们认真拍起来确实还可以，他们不认真就很搞笑。欢迎您 ，Hello。他们现在好像不能搞那些很夸张的段子了，影响力太大了。嗯。滴答滴答答答，我8:02分开的，我要播到10:03，高低播够2个小时。他们这些网红猛的话流量都比明星高了哦。哎，木木要播到几点啊？我看一下，我都行啊。你还差多少个小时、啊、以前你何曾看到过明星找网红串台呀、啊、现在那么好多明星做那个宣发的时候都找这些网红串台。我每天至少得播3个小时3个半。嗯，那你现在播了多久？你今天应该挺播挺早。我今天5:50开的。哦，我那里显示着我98:34了。那我如果今天播2个小时，其实应该也够了吧？也可以啊，反正你就是每天播一会就行啊。嗯，
欢迎等待。没有，我要月底想休息两天，我太累了。木星稍微动一下，这眼睛都直闭直闭，痛的直冒汗。你这么关注吗？我对我动一下我就是会痛。你干嘛？你为什么眼睛也痛啊？没有，动一下我痛。他是痛的眼睛，他都看到了。不得劲儿。这么仔细、哦。等下一个。等待哦。不是不来。你月底要休息啊？怎么叫不是不来？哇，我好累哦！这几天我起来到休息都在，不是直播就在忙哦，没有时间。我感觉我要那个掉，而且我还有几首歌没录。你休息，太累了。让回头找时间让穆大姐带你去放松一下。穆姐现在这样还带我去放松？他现在每天都针灸拔罐的，笑死！他现在很养生哦，不是养生，就是没办法。感谢幺五二，也该养生了，一把年纪了，我木姐别那么调皮。好久不见呐！欢迎南山南，感谢明亮，谢谢明亮。感谢小南，欢迎四月天，细看恭喜300万，谢谢谢谢谢，得得得得，我还没有空去看，都送来贺电了，我都没有空去看那个。天天见，嗯。你不是昙花一现吗？谁呀？我要姐妹。我想去谈一下了。谈一下，等我这把连完的话，我拉个团啊、哦。这样吧，这把连完拉个团吧。不行，那个你那个整把躺椅过来，躺着播。躺椅。不是，别是直播。你应该做个摇臂，直溜的。你应该买个摇臂，买个摇臂就是吊在半，就是那种像躺着可以看电影的那种，你就。不是，那会很难受的。不我的背是这样的，我现在不能往后靠，贴着沙发，我一定要有个东西垫着。你有没有见过那种就是家庭电竞的那种设备？有有有，那个有那个，哎，那个可以，它好像按摩椅一样，哎。对对对，那个很像按摩椅。往后一躺，直播。啊、嗯，哎，你可搞个那个吧，你反正。非常适合你目前。你就买回来，你就播到，就是那个到期了，你又卖出去。我就过两天就好了，, 笑死了。还去买那个，还去投资。但是你每次直播都很舒服啊，大家都很羡慕。网咖，对对对，他说就是那种网咖，那种没试过，我没做过，这看起来好像很舒服啊。哒哒哒哒哒。我做不惯呢，我是你感觉我不像吗？笑死了，现在好多小酒店都改成了电竞酒店，电竞酒店真的好火呀、啊！嘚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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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嘚，都不是你们认错了，特意从……哎呀，你们怎么都知道我在这儿呀？对，他们是怎么收到你的？一天比一天的人知道的多了吗？笑死了，还有客。啦啦啦啦啦得得得得得，不说广东话不像哦，那是因为你们看我在这里讲国语，是不是？因为这边没有几个人听得懂粤语呀、啊，这边都是。刚有一个人叫什么来着？他说让我讲粤语。我说不会。如果你是我的传说。你好，姚七七。追梦。太明了，你可以靠猜。欢迎明亮，感谢。啦啦啦啦啦啦啦，待会换个团吧，待会换个团。我今天好累。永远将今天好累啊，没有节目内容啊，大家自己玩自己的啊，我很累。我到现在还没缓过来呢，我的妈，天天真惨，每天早上8点钟被那个我还没来得及看啊，我这嘟嘟嘟不行，什么不行？嘟嘟嘟不给啊，引爆流量词了。
嘟嘟嘟嘟嘟嘟嘟，对，我300万了，我刚也看到了300万，但是我发现我的手机有点卡了，我打开，然后卡，有时候卡在那里是不不是存动。视频存多了？下次应该备给自己备一个 1TB 的手机我了。现在有11个群。你现然在后，用那个手机？如果到整，就是粉丝到整的时候，他每个群他会有一个恭喜主播的那个按钮，就是我所有的群都在祝福我，然后我这一都没看得过来，你知道吗？我还没点开呢，11个粉丝群，那不是5500人呢？500一个群应该是吧？是吗？五百乘以是十啊，五一，百乘以十一是是啊。哇，这还用过脑子的吗？数学不好啊，嗯，数学不好哦，来不及，hello hello，哎呀，永远将会是我所你是有。第一个祝福的，那你反应的很快嘛，欢迎 Kenny，hello，哒哒哒哒哒，哎，阳光。你会一个群一个群加，加不了，谁在给我打因电话为我只呀？允许一个人进一个群。哎呀，那你都占完人家的位置了，人家还进来干嘛？人家都进不来了，你每个人都一个人进几个群，那别人还有其他人能进来吗？对不对？那肯定是只允许你们进一个群呀、我是广东人，广东本地的，18分了，拉团了。拉团了，哒哒哒断了，拉团了，哒滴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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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，我群太多了，我有空我都会看，我没空没办法看，有偶尔会冒泡的，他们都知道，在群里面待久都知道，我偶尔都会跟你们语音的，但是我如果没有空很忙的情况下，我就不怎么看，但是我会看里面没有其他人打别人的广告啊。打一些自己就是想进来就想蹭点粉的那种，我就给他拉出去了。就是我也会看，但是我不一定有空回，然后但是我都会瞄一下。嘚嘚嘚嘚嘚，扯淡！我说过啦，你肯定没发现，肯定说过。欢迎繁华，嘚嘚嘚嘚，有说过有说过。得得得，你待1周了，一周应该刚好说完了，可能你才进来，应该差不多是1周的时间，1周前是差不多，年前。